如同古老的印度，王子登基时，会取四大海水灌沐在头顶上。菩萨到了十地，断除于诸法中不能自在的障碍，诸佛的光明也同时灌沐，代表一切的祝福与智慧，流入菩萨的心中，清净圆满。而十地菩萨的智慧，更犹如天边一片片彤云，降下甘露法雨，滋润着所有众生的心。